咱们今天要回去了啊，收拾东西，拿东西。然后今天他们还在装这个电视挂的，还有画画等等的。昨天这一个也到了，今天就是都是装那个啊，可以，好，辛苦了啊。还有里面的卫生间等等的啊，现在装的差不多了。今天换了个门，这个密码锁啊，这个以后就用这个，所以我们今天也在这里等他们过来弄好这个，载着回去。我们先撤了，回家喽。回家了吧？还没，万一变冷了没得穿。你好，你嚟揀到走咗好腳咩？我查就看看這個時間，走，我走，係咪走？會講話我這個，我要走了。這句話是最咯，仲聽你講呢？晚点搞点鱼，那是回来那鱼吃哦，六啊！养鱼了不？嗯，这样回来真的没有鱼吃了吗？这回来就在这里捞了。我直接拉一车来放在这里养了。弄好这里我就把那个藤刮了。那个藤都要干了嘞。糖哎，到时候我们要辣鱼了哦，搞点鱼来辣哦。这个辣鱼啊！哎呀，这一片有什么意见？哎呦，这边就好喽。我想在这里开一个口的，开一个口的，鸭可以下水。对。那3只鹅啊？太小了。养到年底就可以了。哦，有点摔那个。嗯。一来就吃饭了。喝粥。小妹你不吃啊？哦。还给点辣出去这个。这个我就完了，好不好？给你喝的。对。到时候你再去。你看你那个奶粉。谁不去要干嘛？给你爸在家干活。拿了嘛？对。你是往这下单的吗？还是怎么样？没有啊。江口。是江口啊？不一定啊。你直接去那里拿呗。直接去拿就得了。走吧，妹妹，那个音响大声一点，咚咚咚的。那里好跳。那边跳。亮不要我看，人家亮。我爸我去拿那个衣服。然后就行了。要没？要不要？一脸懵是没？睡都不让我睡。回家了不？啊，回不回？不回了，去捞鱼了。回去捞鱼了不？去吗？回去钓鱼了不？回吗？好奶奶的那是。大大。一大车，可不了。那来的时候一大车，回去不得一大车吗？来也是一大车，回去也是一大车，等一下还有。好，前面没把好没有，旁边那。哦，没爬的。真的没给他。在爬那个咱们的 OK。大米桶里也有。我手我好没了。可以不用重点吧？羡慕我们农村不？小的一样。哟，端着都要打包。搞哦。不是打包啊，给。来做个饭哈。哎呀，爸，去了。带来的。把香蕉得出来。我们那边也有啊。对，那边也有的。在跟我吗？干活了哦。跟着没完呢，跟着没完呢，好不好？穿鞋子啊。穿鞋子吗？我看你赶紧去刷鞋子，不用那么多。今天怎么那么热哦？这个天气一转，一个季度的感觉，一转就是冷，一转就是热。这2天要急剧下降了，热死了。
是吧？妹妹，哎，跳舞妈妈呢？妈妈等你啊。那种，我就抢过来看过来。跟老公拜拜呀！那跟我们回去了，拜拜啊！还没睡醒呢哦。你们抓鱼啊哈？再过2天我抓鱼了哈。过2天我们抓鱼了，抓鱼酱过来哦。抓鱼。那个你里面的放汪洋了吗？我现在是看鱼嘛，是养鱼。哦。我做那鱼啊，看到上水的那种变开的。我现在那是在水泡里头进来叫的，水泡就是进来叫的，那是晚上没那么。我的目的是搞来看鱼的。我的衣服和尿片在那边，在那边。你上表妹上去啊！拿你的脚来拉的嘛，哈。表妹好快上车，你看看。真的。拉表妹进去。耶，这摔跤的嘛。你这是摔跤啊，是拉嘛？他想抱他。哦，坐后面。哦，拉妹妹坐后面。哦，坐后面嘛，你们2个坐后面是吗？那你要保护好妹妹了吧？知道吗？哦，那你跟阿婆拜拜没有？你跟阿婆拜拜没有？我来坐后面，你们坐什么后面？表妹坐这里啊。我去后面去。阿舅拜拜。我要围菜园了。拜拜。拜拜。你丢去啊？不要了嘛，不要了嘛。拜拜。拜拜，跟奶奶说拜拜。乖乖的，你们说不定我回来就会走路了，你们。拜拜。拍手，拍拍手噻。拍手。拍手。龙开开。然后拍。你看你表哥啊，一头的包包。去那边都会走路了。哦，那不是，等一下回来可能都会走路了哦。换一双你要照顾好妹妹吧，恒达。照顾好妹妹吧。不要打妹妹吧。啊，妹妹哦。知道没有？我们就先回去了。这个在城市待了几天啊，做了几天的城市人，然后现在回农村，继续当农村仔哦。那我们就拜拜了啊。哎呀。大家好啊，我是老飞，我们今天7点超了，然后多一碗菜色，有没有搬家啊？这么多。都是每一次都是大包小包，大包。又是满一车。还能装得下婴儿车吗？婴儿车装了。那个黑色的装了。装了。老板，给你爸撕吧，我不撕了，我哥哥牙不好。哇，戴这个帽子啊，配这个衣服啊。我帮你吃一口吧。好，上车。走，妹妹，走了，关空调了。好，你这个警察都不来啊？这是你的帽吗？不是，太少了。差不多了，然后上面就放那个红布就可以了。现在还在分别点区，然后我们先上点粥吧。这个我中间有点漏，然后晚上的我买有菜了，就自己煮一下了，走吧。这里6点半有一个活动，捞泥鳅，还有做玉米，还没开始。那还早啊，现在才5点10分。对呀、
等一下我们再来好不好？去买菜回去饭吃。走吧。我看一下有没有玉米糖水。还有玉米糖水。玉米糖水好久没得吃。当然水果捞一个小孩。你要吃什么？都可以，什么都有。你看呢？一条街每一样要一点的，想老板娘。我们在外面吃吧。吃饭是吧？你们想吃饭就吃饭。美食，你头吃这一水要冰的还是？可以啊，哎呦，这边这么热闹了。准备开学了。准备开学了。来，你看你带老妈去看吃啥？我先吃一点这个的。玉米。我再给你吃它了，拿来这里吃。对，我们集中在一个地方吃，看老妈吃什么。我也要点糖水。你要买一个嘛？我看这里下面有的呢，上面也有一个菜单。这里还要看图片，你都看不懂字的。看不懂，它是怎么样？你看图片就得了。我上次说那个双面皮，你知道是什么吗，老板娘？双面皮。我要这个叫双面奶，他说叫双面皮。双面皮。我要椰奶水果捞啊。椰奶水果捞。啊，我妹吃什么？我妹人家双皮奶哦。我说双面皮。那我们去那里吃水果捞先了啊。带涵涵去吃先吧。走吧。不知道，我不懂这叫啥。反正就是看见就要。妹妹，你开爸爸吃什么？我想吃呢。好香哦！我们今天的晚餐，你的原肉吗？可以了。要吃什么？哦，好的。那有粥，没顶住啊。哎，不用了，可以呀。来，我打你买个，来奶奶抱来。奶奶没有得吃啊？我没吃啊。他们吃，等一下他要吃药的。还要吃快一点，我们都可以吃这种。我也要吃肉，我才吃。哎，来。突然间人都多了，有点怕。哟，我好会吃，不给你吃，你干嘛吃嘛？手拿可以，没事的，拿了。妹想吃，妹妹也想吃，他们口水都流了。跟鸡啥都有卖。要哦，好像什么都有。哎，不是王鑫，不用了，带我妈去桂林那边看一下，那边有一个骨科医院比较出名一点的，就是比较厉害一点的，拿那个报告单看一下，因为他是那个半月板的有一点裂开，所以他走路都会痛。cái tạng này á đây ở cái răng nào mày trong có ông này từng củ mày giống như hàng con này ôi mà từng cái tang cô ấy cấn cái tang cái yếu cô ấy cấn là răng cấn cái là đây có một có tinh bụng càng mà cái hàng nông bờ cấn làm sống mạnh đâu nó có cấn này gọi có cấn thì quên là đi tới ngoằn kéo tới gì cũng nào cấn có chứ nó tặng gấm mà cái nào cũng cấn quên nào cũng cấn này nấu ăn mà ngàn trào mình cấn nó喜欢吃这个酸酸的李子啊？这个不酸。这个好。后面就叫我去买冰淇淋。走，我带你去奶粉店，我们等他开。好的，我顺便帮妹妹去换那片鞋。走，你们在这里吃吧，你再过去啊。你给他拿一点呢，你给他拿上车啊。还有一份甜品呢。这个不要了，还有一份在那边。